今天大致上比赛的感觉就是第一次嘛，第一次算是今年开始第一场球赛，那上去两局投下来，整个状况身体状况都还不错了，至少上去球场，在场上投球，面对打者的比赛那种感觉，一切都还蛮顺畅的，对。这两天大概天气，不管是台南或是到东北，好像天气变化都还蛮大的。对，我想这个对你的调整来说应该是当然了，就是其实对，不单单是运动选手，当然运动选手一般就是热身要做足。那可能天气冷，那或许你的热身的时间可能要拉长，不然比较容易会受伤。那加上天气变化，其实像一般人也要多注意啊，因为像我们有时候一个不小心，可能觉得天气很热，可是到了下午的时候开始天气变冷了，你不知道如果有吹到风啊，比较容易感冒。那今年就是我们也知道，就是我就特别到日本去，也是跟他们小波他们一起到那个国武营的部分去做自主的练习，有没有感觉到现在就是比较明显有变化跟差别的地方？其实我倒是觉得说去有一些收获了，因为至少以现在目前去完之后的一些观念，那会对我自己的身体，我感觉我身体现在感觉比较 OK 的，那可能对去这次去可能对我的关节啦、肌肉啦方面各个弹性跟活动度都有明显的进步，那可能在对后续未来还是要持续这样子，身体的状况你至少知道说现在身体状况是比较柔软一点的，那当然之前可能去的时候一般自己身体很疲劳，长期累积起来，所以肌肉比较紧绷一点。台山今天就是上一场的热身赛的时候，也是打出一支就是球队，然后今天也是有很好的表现，就是二垒。感觉就是春训到现在调整应该都还算不错。其实自己的状况还没有到位了，然后现在状况只能说只有到七成，甚至因为可能自己的努力还不够了，然后要不然就是年纪大了，因为恢复能力比较慢。所以我会慢慢去调试了，尽量追赶自己所想要的进度了。所以反正还有一个月嘛，然后最近就是以赛代训嘛，然后在没有比赛的时候，我会在旁边自己加强自己，然后到了晚上的时候再自己训练自己，然后看能不能把自己的进度能赶上。对。我们是不服输的狮子，我们是不怕苦的狮子。Yeah.